妖色怨，作者温定君。点点银虫梦不醒，撇片如水也闻天。眼生晚过潇湘去，昔日流中月自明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